啥意思啊？让我陪你玩啊？我没时间打游戏呢。去吧，自己玩去吧，去吧，去自己玩去。不说了吗？打游戏呢吗？非得找我玩啊？这不使绝招是不行。你看着啊！哎呀妈，渴死我了！哎呦我的妈！球宝，鸡蛋买回来了。那超市人老多了，来，过来，你看看这鸡蛋个老大了，真的老好了。最后一帘我抢到了，厉害不啊？你要不要了？要不要袋了？你要不要？你干啥呢？这家伙造的，这干什么玩意儿？消毒！你说你还怕？我连手套都没戴，还消毒？你等着吧，我去给你煮鸡蛋去啊！等着。又干啥去？你上床等着去，你干啥去啊？拿香皂还要洗手。你等会儿，你放那吧。你等，等会儿，干啥去你？你吃不吃了？我操，武警！